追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云步，云步，下盘，上盘转3、5、6、7，不记就好了。第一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一起，22前冲，后靠，5、6、7、8，前冲，后靠，出去，抛手，2、3、4，右脚，轻轻的，到这里好了，开门，提口气，好，第2段，改，右转右，松，吐气下气，把手拿起来，往后看，所以大概只有半圈，再转一圈，不会太急，跑跑跑，跑跑跑，一样，起，拉起来，慢，不会太多，不会太多。第3段，1、2、3、5、7，1、2，不会到后面去，大概在这个脚步就可以了。3、4，踏步要很前面，手的手，手心向上，慢慢，快，快，转手，慢，慢，快快，转手，不可以这样转。好，再从第1段来。第1段、第2段完毕之后的话呢，第1段、第2段哪里哦？1、2、3、1、2哦。接走，把那4拍合起来，8一样，4、5、6、7、8，云步，西北，云步，西北，下盘，上5，一样从第1段慢慢做，不急，没有人跟你抢，出去，一样，后看，要提起，OK。